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苹果酱。那今天我是第一次实况哦，所以就是请大家多多见谅啦。那我们今天要玩的一款游戏是叫做《卫生纸与森林之友大冒险》。然后因为我本身是用耳麦，所以可能你们会听不到 BGM， 就是因为那个喇叭离我有点遥远。那因为就是如果我把耳麦就是拿下来的话，就变成是我的声音很不清楚，所以如果想要欣赏 BGM 的朋友们，就是请你们多多见谅咯。就是等哪一天我存到钱之后，我一定会去买一支好一点的，就是麦克风，这样就是收音啊或者是什么都会比较清楚一点，这样。Hello，那就是这是在巴哈姆特上面下载的啦，那所以就是看起来就是画风还蛮搞笑的，那所以我们今天就开始吧。那我今天大概会实况个20分钟吧，或15分钟，因为其实就只是就是读书读累了的时候的小休闲这样。那所以就是反正就我会每天都会弄个几分钟这样，然后就是最后再把它上传到 YouTube 上面这样。那就请大家多多见谅咯，然后有什么问题就欢迎指教这样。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游戏吧，卫生纸与森林之友大冒险，开始游戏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在一个动物居住的大森林某处，有个特别突兀的研究所。居住在这个研究所，并且暗无天日地进行着实验的是一个面瘫的博士。此时，博士正在进行一项史无前例的研究。他细心地将毕生所学都专注于现在这一刻。但是就在放进制作完成的药水进入机器的一瞬间，爆炸啦！机械毫不留情的砰的一声爆炸了。爆破出来的光芒飞射出来，耀眼的令人睁不开眼。七彩的颜色飞往四方，划破了森林宁静的夜晚。这就是一切的开始。这 BGM 开始有点变得就是有点阴森恐怖这样。博士，东西都坏了啊！博士，你长得这么的有爱啊，有那什么淡定红茶的样子。博士，律法博士。博士，冒号，要收拾了，真麻烦，很多很多的删节号。博士，我的灵魂活化的药水得重新制作了吗？什么烂机器啊，连这点冲击都承受不了。去洗把脸好了。洗把脸我们可以操作它了哦。看看，就是飞舞的书籍们，砖块有电脑。等一下，这是个 bug 吗？不算，也不算啦，好吧。然后呢，洗把脸，洗手台在哪里？所以是那一间吗？不好意思，我的电脑就是有点烂，然后所以就博士，问号3个问号。博士，我在这里啊！那是什么册子吗？什么？卫生纸会说话？我也很惊讶博士，为什么卫生纸会说话？阿纸，是啊，是我啊，博士，快把我放下来！
赶快放我下来吧！发生了不得了的事情了。我跟你没什么话好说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。慢着啊，博士，我是说真的啦，快点放我出来吧！真的发生了很不得了的事了啊，博士啊！我应该没有研究错东西吧？思考，我也觉得你研究错东西耶，博士。博士啊，求求你救救我吧！呐喊。阿紫，卫生纸应该不会说话。对啊，卫生纸不会说话。阿紫，我知道我只是张卫生纸，不是正统的，派不上什么用场。可是，而且还是现在逐渐没落的可圈书，可丽书吗？可圈书牌。但是我也很想跟大家一样尽情的做我自己啊！我只是一张纸，做一张卫生纸有错了吗？是这样吗？这不是重点。对啊，这不是重点。博士，请帮助我成为一卷吧，拜托了！我想要可以自由的行走。一卷？你变成一卷就可以走了吗？再说，做得好，博士。拜托啦，一定要再回来啊，博士！卷筒不知道地上有没有？哦，博士，你人真好。所以我们现在是要找卷筒吗？博士，不会还有奇怪的事情吧？博士，我觉得你要做好心理准备，因为这个游戏好像就是会有奇怪的事情会发生。所以，博士，你做好心理准备了吗？准备好了。桌上的洋芋片好像怪怪哦，洋芋片。哦，又换到我的操控时间了。我们就真的要去看这个洋芋片吗？好犹豫哦。洋芋片吗？洋芋片会讲话？好吧，其实我有点想看。就是那个卫生纸都长得这么的，有喜感了，可能洋芋片也会很好笑吧。博士，呐喊！惊叹号！惊叹号！惊叹号！这是长了牙的洋芋片。哦，博士，你的烟蒂掉下来了。博士，抽烟不好哦，对肺不好，真的。博士，少抽一点烟啊。洋芋片也说话了。哎呀，博士你好淡定哦。洋芋片也说话了。博士，帮帮我吧，我的身体都碎成一片一片的了。洋芋片本来就是一片一片的，是这样没错啦。可是它碎的有点，就是你知道有种被五马分尸的感觉，就是不是完整的一片。吃洋芋片的时候，都会想要就是吃完整的一片，然后就有碎片那种，就是要留到最后，就是整片都吃完之后，再一口气倒到嘴巴里面这样。可是这样子很丑啊，请你帮我拿3秒胶粘起来，拜托。3秒胶，这样谁敢吃啊？3秒胶，这样吃下去会中毒洋芋片用三角皮。哎呀，你看博士，我跟你同步了。你看我的思想跟你想的一样。用3秒胶粘起来还能吃吗？你这是打算吃我的意思吗？不然呢？洋芋片不就是要拿来吃的吗？你看我有没有神准，就是对话我都可以猜得中。你本来就是我没吃完的洋芋片啊！我没问你怎么会说话就不错了。哀伤的样子。好了，反正你一说话我也不敢吃了。我记得家里有3秒胶。博士，谢谢你啊！好了，所以现在要找3秒胶跟卷筒。你的房间在哪里？这边是厕所，所以，然后一堆书柜，然后我的电脑好累个啊！可不可以不要这么累个啊？等我下哦，先把赖关掉，然后档案关掉，关闭。看会不会好一点？有亮亮的，就是这个东西，
这一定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亮亮的，莫非是卷筒吧？可是好歹啊，好吧，不能勉强别人啊，因为我自己也有在画地图，我知道有的时候真的那个，就是你想要素材，如果你是用内建的话，它绝对不会有。然后你要的话，你还得自己画，然后如果自己画的话又很麻烦。好啦，原谅你，按下去，得到了卷筒。所以说，你的房间在哪里呀？你这里是房间吗？而且你这边有这个也进不去啊。3秒胶哪里还有亮亮的？哪里有亮亮的？哦，不好意思，我接个电话哦，暂停一下。好的，我回来了。好了，其实我是刚才就是把那个录音按了暂停，所以非常迅速的回来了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寻找的是3秒胶，对不对？哎呀，3秒胶，你在哪里？3秒胶，因为我觉得应该这边就会是就是他的房间了，因为这边进不去。这边有东西挡着，然后我们刚才拿到了卷筒，可是他说3秒胶，还是说我们要先去把卷筒？等一下，哦，进来了，原来这边是房间哦，原来如此啊，看到了亮亮的。你把3秒胶放在书柜里面，不会粘住吗？原来这边，原来呀！好了，我们先把洋芋片解决了。好，然后呢？你就这样拿了3秒胶，然后呢？你也不来一张 CG 图吗？太过分了！好啦，解救我们的卫生纸先生去。薯片。原来那是薯片呢、原来那是薯片，真是太让我惊讶了。因为我在下载这个游戏的时候，它有截图，我一直以为它是橘子，就是发了芽的橘子，原来是洋芋片，真是太令我惊讶了。阿紫，哇咦哇咦，能够自由活动的感觉真好，哇咦，能够自由活动了，感觉真好。虽然感觉不太牢固，不过至少变回原样了呢。看来我的研究是成功了，但是为什么是卫生纸和洋芋片呢？我第一次从厕所出去耶，厕所外面的空气好清爽呀！我也觉得很不可思议呢。难道是博士你特意让我们变成这样的吗？我发明会走路卫生纸跟洋芋片要干什么？你们两个失败品，失败品！博士好毒舌，你们两个一脸就是中毒了的样子，不要这样嘛！毒蛇而已啊，这世界上毒蛇的人很多，你不知道吗？总之，我正在研究的是种能使非生物灵魂活化的药水，是能够将你们这样无机物给予生命机能的东西。所以，博士，是你害他们两个讲话的，就是你自找的博士。可是，在不久前，研发药水的仪器出意外爆炸了。爆炸后，你们两个能像这样跟我对话跟行动，应该是被药水波及的关系吧？还不能完全理解呢。该不该用身上的卫生纸笔记下来啊？那为什么博士的研究所里只有我跟阿志因为药水而产生的效果呢？这我也不明白，需要调查。而且也有外头还有其他物品受到我药水的影响。
这样啊，外头。可是研究所被搞成这样，我什么都不能做，我得先将这里给恢复原状。卫生纸，那博士交给我们来调查好了。啥？我啊，一直期待博士测酒，一直待在博士厕所太久了。每次看着门缝透进来的光，就非常想知道门外是个什么样的景色呢？很想趁这个难得的机会，好好一探究竟。我也是待在品圈的罐子里啊，品圈我知道它超好吃的。好，待在品圈的罐子里，认为被吃掉就是我一生的使命。不过现在不是了，虽然我们的生命是出于博士的意外，但我想找出我的生存意义。你的生存意义就是被吃掉。你的生命还是间接被博士用3秒钟粘好的啊！你自己还不是得靠直筒才能撑起来的啊！内讧。随便你们，虽然我没有多指望卫生纸跟洋芋片能够做什么，但还是帮了我一个大忙。博士你好随和哦，卫生纸交给我们吧。变卫生纸了，刚刚不是阿纸吗？洋芋片跟阿纸的大冒险要展开了。所以呢，等下，Holy shit！ 我们的角兽变成了这一只，大家有看到吗？画面的就在厕所前面的这只正在动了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太小只了，说真的，我觉得这个真是令人眼花缭乱。好啦，我们来读书。书不能读。然后什么都不能做，所以只能到外面去吧。拜托，好歹也那个吧，给点东西啊，宝箱耶，打开了，获得短剑、口红胶、清水乘以5，空的。有电脑电脑，卫生纸不能用电脑，你可以拿来擦电脑啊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 X 键，物品栏，卫生纸、厕纸、粮食、物品、清水，轻巧携带方便。因为阿紫是主角，所以会用剑。所以阿紫你要用剑吗？装备短剑，瞬间加了10。好啦，装备洋芋片没有东西，手指头部身体护具，一般文具用，粘性很差。好啦，给你，因为你没有武器，所以你用口红胶。博士，现在还在收拾，这段时间你们就到外头随便晃晃吧。这座研究所位于偏僻森林里外头的野生动物还蛮多的。好的，博士，我们就出发吧。走。按进去，出去喽！哎呀，这是，你看到没有？那朵花会动耶！而且博士的家屋顶破了一个大洞，然后我又累了。哇，外面好大哦，厕所的好几万倍大，品圈洋芋片罐子的好几亿倍大，不知道外面的世界大到什么地步，好兴奋哦！可是有点怕，等一下会迷路回不去研究所的说。你一直站在那边的话，等一下可能会被风吹走。你说什么？痛！你别用你那干瘪的叶子打我！为什么洋芋片会有干瘪的叶子？咦，前面那东西是什么？什么？就这样进入战斗画面了？疯狂兔子出现！疯狂兔子看起来好可怕哟！疯狂兔子，
那是什么？好大的洋芋片，一点都不像，好不好？慢着，它好像往这边跑过来了。攻击疯狂兔子，有没有特殊技能？没有，没有。攻击疯狂兔子，攻击多少？哦，实在还好嘛。91点，好高啊！什么？居然还逃过了？卫生纸，你好强哦！卫生纸，你真的好强哦！好啦，主角都这样哦。卫生纸等人获胜，获得40点经验值，获得30金币。卫生纸的等级提升至2，是怎么样？会长出花纹或者什么那个浮水印之类的吗？一点点，或是带有一点点香气，或是颜色变一下。洋芋片的等级也提升成2了。你会加上那个吗？海苔的那个粉，就是提升了嘛，然后所以要加一点海苔粉啊，或者是什么换一个口味之类的。不会，哦，不见了，呼呼，好险，差点身体要裂开。洋芋片，你不能死啊！好啦，那家伙真凶啊，到底是什么？那是不是就是博士说过的动物？好多东西都是第一次看到的。动物啊，等一下不知道会不会再遇到。阿紫，博士说过有些动物会攻击人，还是小心点为好。你那个用3秒胶粘起的身体本来就很脆弱了，笑什么？你也只不过是个卫生纸。我可是爱与勇气的卫生纸。哎，算了，是说刚才出发时博士讲一些外出的注意事项，卫生纸你有听到吗？啊，出现了选项，我们要选什么呢？当然是有听到了，可是就乖乖选听到嘛。还有博士说的注意事项是什么？立马给他速速忘记。要哪一个啊？我有听到啊，有这回事吗？怎么办？要选哪一个？糟糕，我陷入瓶颈了，这是我的卡关吗？好了，选第2个好了。真是的，只顾着玩，听好了，就像我们刚才遇到的人会进入战斗画面吧，去不啦不啦不啦。我切，这个早就知道了。按钮配置，按 F1 就可以知道。可以，没差啦。好，有稻草人。哎呀，差不多时间了呢。好吧，虽然说我很在意这朵花，有没有看到这朵花？这朵花，不过今天就先暂时到这里好了，毕竟有点久了，玩的有一点久。我们来存档。有魔物图鉴，什么004疯狂兔子。为什么它的这个图啊，就超可爱的啊？可是呢，真正出现的时候，它就长得有点面目狰狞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好了，再存一次档，确定有存档。存档1，按下去。好啦，那这集实况我们就先到这里吧，就谢谢大家的收看哟。总之还蛮有趣的，我觉得就是实况啊，就是让人有一种跟不认识的人拉近距离的感觉。那我们就到这里喽，拜拜。